嗨，各位，好久不见了。最近刚好遇上了制作影片的撞墙期，幸好这个星期有机会来到林口玩生存游戏。虽然当天我因为身体状况只玩了这么一场，但我也觉得非常值得，因为这是一场约束对练，我们会在指定的区域内和敌方玩家交战，并尽可能不要直接击杀他们，而是留给他们足够的空间和时间进行发挥。所以作为陪练方的我们可以说是相当轻松的，毕竟我们只需要给予对方一定的压力，剩下的交给他们自由发挥即可。由于接下来的内容不太需要，我就不继续用配音来打扰各位观看影片了，还请各位耐心观看。放盾牌猫到去，B仔小心我的头。然后拼单啊！哎，这里有一个，跟他拼，拿你的闪光伞啊！猫到那一条。被钉死了，要换位置啊！我知道。Boss， 你可以跟一龙分享一下资讯吗？猫道的进来喽，猫道的眼睛，队长你旁边，队长你左边，队长。来哦 ，B 仔我要过哦。好，3、2、1， 哎呀，出枪太慢了。Reload. Fuck. Next change. Roger. Alright, go. Boss， 刚刚那个在哪？走。我们不能过滤铁桶，对不对？对，不能过滤铁桶。队长那边有看到什么吗？有。哎，队长下来了，靠！I got one. B 仔需要支援了，B 仔需要支援了。连过去，这里有我跟一龙。收来。我进去周切那里，你卡这个，我射程不够。猫道里面还在啊！哎 ，sorry。马上过一次。哎，靠！现在不能走这边进去哦。到窗口了。到那个猫道那边窗口了。他现在被压在那个吧台底下。猫道外那是转点的，转到中间。收来。医生接过，谢谢。
原本猫道外的那一只掉了，收。猫道里面那一只还在哦。哎，探头了。干那个旁边的掩体也太大块了吧？可以给他这样跑。Reload， 打分。hold 着。好，来接。我 check 原点哦。收来。M 窗外有一只。聊。打出来了。他们不再往前推一点，我们也不好打。烧省点子弹。L 脚外，我确定。或者你省点子弹哦。他们没有进来不好打，跟一龙分享一下资讯。做手收。有人有带无线电的吗？猫道入口有椅子。他们在打消耗战啊，我们弹要省一点。我这边巴尔有带。Boss， 放慢。Boss， 放慢节奏。收。然后那要切屏啊！在干嘛？怎么一直在磨东西？没有，没事。这边现在不能走，会封住了。对。你要嘛从这边冒险挖进去。我那边可以走了，我看安全啦。这边因为你推出去你也没掩体啊。确实，但是现在没敌人，所以你可以不停，你就直接遇敌了。对啊。而且我们不能再过啦。对啊。我们过绿桶，你才可以回到掩体区啊。对。等于说你要绕一圈。后面一个往回哦，那边那位同仁，你借过一下好不好 ？Hello， 借过一下。那个半叔，你那边有什么？有一个人站在中央当箭牌啊？别打半叔啦，让他躲。那个是半叔吗？他不是啦。没有，我是说举手的那一个。对啊，不是啊，他又不下来，他那边挡我枪线。不是，半叔是观察员。那个是半叔。对啦。哦。对啦，那是半叔啦。你叫观察员下。猫道来一个，猫道来一个。错啦。放着，看你要不要卡猫道啊！我帮你 hold， 没事，节奏打慢一点，结束。如果你是从头看到尾的观众，非常感谢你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我是 Bar，下次影片见。